先生何人呢？我乃兖州知州李泌。这些年翠云南两千多年的发展变故，有这么一些蜀道，有这么一些历史的痕迹，更多的来讲，其实在这块里面才能找到我们中国人的这种该有的文化自信。一切只要为发展留下来的好的传统做出我们自己该有的贡献，这是我们这一代人所义不容辞的责任和义务。